平安，欢迎收听《大自然》这本册。我是你的朋友罗文，让咱透过大自然内底花草树木，各款有生命活物、甲植物来熟悉咱的创造主对咱的爱甲恩典，互主的爱充满伫咱的生活之中，向你来见证主的恩典。今日咱要做回来分享的植物是豆干。有一块歌的歌词是安尼讲的：淡淡的3月天，豆干花开伫这山坡顶，豆干花开伫这小溪边。讲到豆干，这熟悉的歌词就跳出了这头壳。豆干的宽度大约是5公尺至6公尺，是上青的这灌木。伊分布这所在嘛真宽，种类嘛真多。伊是春天甲热天开花，规丛拢有毒。豆干介意这冷冷的气候，无论是伫这阿尔卑斯山的这山坡顶，还是讲伫这喜马拉雅山的这悬坡顶，伊拢会使来成长。豆干爱伫10度至15度的这低温，才会使来成长开花。低温的时期若是愈长，伊的花期嘛会愈长。天气一旦烧热，花蕊真紧就会来生气。假使讲，若是用手轻轻来摸这豆干树叶的表面，咱呢就会发现讲，伊的正面还是伊的背面，两面拢有一圆薄薄的一膜。这种叶会使来减低这风的影响。温度若是伤过低的时阵，有这极温风动的这效果。温度若是较悬的时阵，有这风热减少这水分蒸发的功能。因为受到这气候、风的这大势、甲土壤等等的影响，豆干每一年开花会偌济，拢真困难来预测。植物的这营养嘛影响到这花开多开少。野地植物伊的开花甲结果拢有伊的周期，有的是3年。就亲像这冷果树，有的是5年，就亲像这山麻树。开花是这生命本能的表现。大地面顶的生命拢有家己活动的这周期，一般拢毋是咱人会使来预测的。当然，嘛毋是为着要满足人类的需求来出现的。豆干伊就定定生长伫这土地，伊的叶仔有3种色水。都发出的这青叶仔，发伫这枝头的头前，向上天生长了一段时间的这叶仔，伊的色水是真深的这青色。伊的叶面水平，变黄的这树叶仔伫这树丛、树枝的上下边。这老叶会将这营养分送甲新叶甲这幼芽，完成了任务了后，伊就落入土骹。豆干生长的这环境甲土壤嘛真适合来种这地树，因此当人大量来种地的时阵，就将这豆干甲错掉；车路拓宽的时阵，嘛定定将这路边的豆干甲错掉。每一届经过路边的豆干，总是有这无同的体会。一般豆干拢是种规排，还是讲规片的。上林的这豆干已经容易来杂交混色，互同一丛的这豆干会使开无同色水的这花蕊来，一蕊花嘛会使开出无同色水的这豆干花片来。因此，豆干总是呈现这大自然调和的这水来。上帝子儿嘛总是会使互相来影响，将这好的品格互相来建立。伫这个世间呈现出上帝品格合一来，希望后一届你行过这道关的时阵，会使看到上帝伫这道关所显出来这爱的本质来。咱今日的分享就到这咯。若是你嘛知影这厝边植物，请甲我分享哦。我是乐芬，再会。